这把是 A 计划啊，咱们不打，咱们 B 计划很少打的，很少打的。还是那句话，兄弟们啊，视频什么样，直播就什么样啊。真正的猎人从不休息。准备好了就上。欢迎开心，我们要蹲人，兄弟们啊，要蹲人啊，好好看好学，兄弟们看好这波操作啊，看好看好。然后拆塔，然后拆塔，兄弟们。我觉得他来还得死，真正的猎人。我先升个五级，兄弟们。是个老六，兄弟们，这小兵是个老六啊，我只能这样讲，这小兵是个老六。OK， 咱们现在去破一塔，兄弟们，现在去破一塔啊！左上角的全民福袋没参与的兄弟们，咱们再参与个全民福袋啊！真正的猎人，注意危险！螃蟹我又来了，拿下一塔，兄弟们点波关注啊！天赋的话咱们一定要带爆破，兄弟们啊，天赋的话咱们一定要带爆破哦，你不带爆破拆塔就没有咱们这么快啊，还要带干扰啊，咱们干扰也要带的啊。把那果实打了，悄悄的偷先锋啊，悄悄的偷先锋。然后继续找这个螃蟹，
塔盘你扛两下塔，OK， 游戏结束，兄弟们，学会了吗？上分，这个游戏啊，兄弟们，这个游戏啊就是这么简单啊。这把七分钟好吧？这把打七分钟啊，七分半吧，兄弟们，起战歌七分半啊。七分钟，兄弟们，好好看，好好学，动手！没动手，准备动手，动手！呀！救！啊！我真的遭孽啊！我真的。我的飞机没了，我的飞机没了。房管，你在干什么？房管，这直播间打哈哈的你都不管一下了是吧？房管，我在路上。再来一次，兄弟们，保一下九分钟了啊，咱们再来一次。我在路上。兄弟们，准备动手！准备动手，准备动手，动手！呀！小子，动手！小子！我真笑啊！小鱼他不会来，结果他还是来了。不要慌，不要慌啊！福袋还有二十秒啊，咱们没参与的兄弟们，咱们再唱一首福袋啊！点点赞了，兄弟，有吗？远离敌方，进。Ally slain. Enemy double. 上路猥琐一点，上路。把他宰了，破一塔，兄弟们，把他宰了啊！把这一塔拿了，兄弟们。再把他的蓝 buff 给偷了。他们现在在打小龙，腰子好像大招上去了，知道吧？小鱼人在路上，回家了一个，
快点打呀！小子啊！What the shit！